月薪5万的维修师傅，打死都不会告诉你的小技巧。下面偷偷分享给大家：身边没有化圆的工具时，万物皆可用。当没有蝶形螺帽时，可以用角铁线打磨做一个，简单好用。松动的膨胀挂钩，只需用石膏胶带浸湿水分，缠绕在膨胀胶塞上，就能牢牢固定。木板边缘钉铁钉容易破裂，只需把钉尖去除，就不会发生。塑料管和接头无法固定时，可以用螺丝螺帽分别烫接，就轻易搞定。难拧的螺帽，用一根螺丝这样固定就能轻易拧出来。钢管固定前放2个木架，就不会破坏表面油漆。砂纸这样使用，家里的刀具轻松磨快，杀鸡宰羊不在话下。插头铜线这样绑，牢实不容易松动。3通水管这样包，好看又美观。喜欢的点赞关注，每天分享趣闻手工制作，我们下期再见。